背着大米去韩国的人，把飞机压垮了。背着大米去韩国卖，一趟就能赚到上千块。这样魔幻现实主义的场面，居然发生在2023年，属实让人难以置信。然而事实就是，这些被称为粮食客的人不仅存在，甚至还几乎攻陷了青岛到韩国的航班。前段时间，一名乘客在青岛机场前往韩国的时候，因为托运的粮食严重超重，在登机口被拦了下来，接着无能狂怒，大发雷霆，怒砸行李，导致航班延误了1个多小时。而在此之前，甚至还有航班客舱的行李架被压裂了，原因就是乘客携带的粮食太重。这件事情可以说是相当匪夷所思。背包客其实相当常见，就比如深港水客，一直到现在也还存在。但是大多数的背包客代购的都是一些体积小、高货值的产品，一般也都是人肉运输或者海运。这些粮食客坐飞机做代购，代购的还是大米这种又重体积又大的东西，真的有利可图吗？但换个角度想，人都是逐利的，赔本费精力只为了给韩国人送温暖的事情，正常人是做不出来的。事实上，坐着飞机代购粮食，不仅有利可图，甚至还相当暴利。能达成这样的利润空间，一是因为青岛飞韩国的机票相当便宜，二是因为韩国的大米实在太贵了。2023年年初，韩国给中国出关的人区别对待，发了黄牌，造成了一波舆论危机。随后，中国停止签发赴韩的短期签证，青岛到首尔的机票也降到了冰点。哪怕在粮食客已经炒作了一段时间之后，现在青岛到首尔的票价基本也不超过500元，往返也只要不到1000元，比深圳、哈尔滨的票价还要便宜不少。而青岛又是往返韩国航班最频繁的一座城市，一天有15班飞机飞往韩国，飞行全程也就1小时左右，所以交通可以说是相当便利，甚至比很多人跨城市通勤还方便。这也就使得粮食客这个行业从更难以被人注意到的海运，转移到了更为便捷、快速和高效的空运。而为什么会有倒卖大米这么廉价的产品呢？这实际上存在着普通人眼里的一个误区，那就是大米在中国便宜，但是并不是在所有地方都便宜。就像大家也同样不会理解，北京冬奥会期间，日本、韩国2个代表队的队员怎么会因为免费供应的西瓜大打出手，互相举报一样。韩国的大米价格也处于一个中国人难以想象的高位。在国内的普通超市，最为普通和基本的大米基本是1公斤4块起步，品质好一点的米也不会超过10块1公斤。如果是大量批发的话，价格还会更便宜。而在韩国，大米的价格普遍在20元以上，品质好一些的大米，特别是从东北进口的优质大米，甚至可能达到40人民币1公斤。不看散装大米的价格的话，国内也有一些品牌大米在韩国售卖，在国内的售价是不到50元5000克，在韩国，同样的大米则变成了34700韩元，约等于190元人民币，差价接近5倍。那么粮食客能够赚到多少呢？因为代购一般会比本土的价格便宜一些，所以实际的利润空间并不会这么惊人。平均算下来，每代购1000克大米差不多有20到30元左右的利润空间。普通粮食客一般可以携带3件装满粮食的行李，利用免费托运行李额托运2件，再免费携带1件手提行李登记。对于一些坐飞机更多、有金卡甚至白金卡的粮食客，他们可以携带的行李会更多。以经济舱为例，托运的行李重量需要少于23千克，2件行李也有近50千克。手提的行李虽然限重10千克，但是手提行李一般不会称重，所以有些人会携带30千克甚至50千克的行李登机。前面压塌行李架的行李，估计也是这么来的。这么算下来，最普通和最谨慎的粮食客一趟也能携带接近60千克的大米登机，一趟就能赚到1800元。就算减去机票钱，这一趟的收益也有接近1000元。更不要说那些可以携带4、
5件行李并且手提行李严重超重的粮食客，而且很多粮食客并不会空手而归，从国内运完大米去韩国之后，又可以在韩国买一些高货值的小东西等等回国，再赚一点钱。因此，这些粮食客看起来匪夷所思，但是从细微处赚大钱，这才是真正的大聪明。不仅关心自己国家的饭碗，还关心别的国家的饭碗，他们才是真正研究国家大事的人。那么，韩国人是怎么就端不起这饭碗了呢？米饭炒到这么贵，说韩国人端不起饭碗确实是有点夸张，但是这饭碗实在是有些沉甸甸，以至于韩国人吃的饭越来越少了。上世纪90年代，韩国居民年人均消费大米还有110公斤，但是2016年到2020年，韩国大米需求量每年减少 2.0%，2022年，韩国居民年人均消费大米就锐减了近一半，只有56公斤左右了。那么是不是韩国人就不爱吃米饭了呢？事实上，在韩国，贵的不止大米，所有农产品都很贵。如果说贵的买不起的，都是不爱吃的，难免有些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之嫌。就拿大米来说，既然源源不断有粮食客送粮食去韩国，而且运了这么多，还没把韩国大米的价格打下来，那么也说明韩国确实有这么大的消费量，所以哪怕已经运了这么多，还是有需求。那么既然有这么大的缺口，为什么不直接进口呢？虽然海关并不会拦着个人运一点粮食，但是要是进口粮食，可是犯法的。如果运的单一种类太多，很有可能被海关扣下。这是因为韩国对于进口的粮食等实行了超高的税收政策，可以说韩国农产品价格居高不下，完全是人祸。作为一个岛国，韩国的粮食产量不高，粮食自给率长期低于 50%， 大部分都靠进口，这可以理解。但是全球粮价并不贵，更何况韩国和美国关系如此之好，美国又是全球粮食生产成本最低的国家，韩国要是想要低价粮食，不可能买不到。但是韩国的农业协会不允许，韩国农协打着保护农民利益的幌子，在全国各地撒泼，要求哪怕农民生产效率再低，也必须有高收入，必须给农民补贴。于是2014年开始，韩国对进口大米加征了 513% 的关税，同时对本地农民补贴。本地大米的价格远远低于进口大米，本地大米不管种成什么样，都会有市场。在这样的保护下，韩国的粮食产量越来越少。2020年，韩国全年大米产量同比减少了 6.4%， 只有 350.7 万吨。2022到2023年，本来粮食产量回升到了376万吨，但是韩国官方居然要求减少2023到2024年度水稻种植面积，这也导致2023至2024年，韩国粮食总产量预计已不足600万吨。如果按照人均粮食占有量来算，甚至比不过人口第一大国印度。而今年以来，在韩国政府全力调控下，食品价格通胀率增速还是超过了总通胀率，粮价也已经创下了2008年金融危机之后的最高水平。事实上，今年韩国的粮食危机还和另一件事情息息相关，那就是尿素荒。2021年，韩国曾经一度陷入尿素荒。在大规模使用柴油车的韩国，尿素是净化柴油汽车尾气的重要成分，因此2年前的尿素荒一度使得韩国的物流、建筑、公共服务等多个领域停摆。最后，还是中国紧急调拨了1.87万吨尿素，才让韩国解了这燃眉之急。而尿素众所周知，除了工业用途，最为主要的用途就是作为农业肥料。肥料总是如此短缺，农业还能好到哪儿去呢？近1年来，韩国的肥料又进入了新一轮的短缺，这主要是因为尿素除了工业和农业用途，还和军工挂了一点钩。去年年底，韩国向美国出售了10万发炮弹，而生产炮弹非常重要的一个原料就是合成氨。
而合成氨又是化肥的重要成分，而尿素也可以用来制造一种叫做尿素硝酸铵的化合物，可以用来制造炮弹、火箭弹、地雷等军用武器。造了这么多炮弹，用到的氨类化合物自然不少，也因此，韩国很早就开始在国际市场采购化肥。但是好巧不巧的是，俄罗斯不仅是世界上最大的氮肥出口国，还是世界第2大的钾肥出口国，世界第3大的磷肥出口国。韩国出售给美国的炮弹，间接支援的就是乌克兰。从国际上买化肥的路子可以说就此断了一大半。尽管还有中国给韩国进口相关原料，但今年以来，中国进口韩国的尿素产量连连下降，到年底又直接限制了尿素和磷酸铵对韩国的出口。目前，韩国的尿素储量只够再撑3个月，在种植面积进一步减少，化肥量又不足的情况下，或许明年韩国的食品价格还将迎来又一波上涨。韩国进口中国辣椒酱，韩国进口中国泡菜，韩国白菜卖到100块1颗，韩国人专程到中国吃肉，甚至中国化妆品在韩国热销的话题，几乎成了月经甚至周经话题。为什么一直有人讨论这些话题？是因为这种话题彻底反转了过往的印象。就拿化妆品来说，不到10年以前，韩国化妆品几乎攻占了国内彩妆店，现在国产化妆品却成功输出到了韩国。然而，比起这些日用品，粮食出现问题让人感到的确实不解。这主要是因为国内的大部分耕地只允许种主粮，国家财政也会给补贴，少部分耕地用来种蔬菜，其他农产品就可以从外国进口，保证口粮绝对充足。然而，韩国的农业协会却在粮食产量好不容易回升之后，减少种植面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农业协会守护的并不是农民的利益，许多农民并不直接拥有土地，抬高价格之后，赚钱的只会是拥有大片土地的大地主。为了这些人能赚到钱，根本没有人在乎那些棚屋区的人的死活。但是，每个人都本该端得起的饭碗，不该如此沉重。